一花一世界，一叶一如来。欢迎收看佛禅。正文开始之前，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。佛禅定会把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，点赞是对我们最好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和大家分享的是，人生在世，我们总想讨得所有人的喜欢，其实没这个必要。你费尽心思的博取别人，迎合别人，你自己真的开心了吗？我想没有，有的只会是心酸和无奈。蔡康永说，比起温暖，我更想劝你做一个冷漠的人。是啊，何必要在意别人的眼光呢？做一个冷漠的人不好吗？仔细想想，你是否有过热情待人，最后得到的却是冷漠的经历？是否有过凡事都为别人着想，但到头来别人不仅不感恩，还恩将仇报的经历？如果有，那就对了，因为这只是人生常态。如果没有，那只能证明你还涉世未深，未来还有很多苦等着你去吃。曾几何时，每一颗年轻的心都是炙热而滚烫的，但随着一次又一次的失望，那颗原本炙热的心开始变得越来越冰凉。就像那句话说的，一次又一次的降温才让树叶变黄，一回又一回的漠视才把人心变凉。滴水穿石非一日之功，人心变化也不是一蹴而就。所以人到中年，体会过了人生的千滋百味之后，要学会做个冷漠的人，才能过得更好。一，不必讨好别人。无论是生活里还是感情上，在刚认识对方的时候，都别再像年轻时那么热情地倒贴上去，然后不计代价地对别人好，那样换来的大多都只是嫌弃和疏远。适当地保持冷漠的态度，随便这段关系怎么发展，你都不能让自己陷入被动的局面。而且对于人性来说，越不主动的行为就越会吸引到对方的注意力，相反那些过于讨好的行为只会让自己在别人眼里变得更加廉价。讨好是卑微的委曲求全，是在没有光明的缝隙里求生，也是在一点点失去自己的尊严。所以就别再讨好他人了，与其讨好他人，不如好好的提升自己，让自己更加完美。你要明白，你越是讨好他人，他人越是不重视你。人或许生来便是如此，当你有能力时面对着的便是笑脸，而当你落魄时，往往会遭受嘲讽践踏。可是无论你处于什么位置，都别再去讨好他人了。你应该有自己的态度，也应该有自己的想法。阿谀奉承的话虽是动听，但并不是真心话。那些甜言蜜语虽是动人心弦，却终究是虚假的幻影罢了。所以又何必为了合群而去迎合讨好呢？在这世上，若是能够得到几个真心实意对待你的人，便是你的幸运。无论是交普通朋友还是异性朋友，都应该学会高冷一些，和对方保持一定的距离，反而会在无形之中提高了自己的格局和气质。并非是要一味的主动讨好亲近别人才能得到更多的青睐和接受，懂得怎么把握人性才是与人交往的关键。事实证明，人天生就有一种主动送上门美好事的潜意识，同时又有一种不能轻易得到的才是最好的思想。因此适当冷漠的对待，反而比无底线的讨好更为奏效。二，别做吃力不讨好的事情。从小父母和老师都教育我们要当一个热情的人，因此年轻时刚进入社会的时候，单纯的我们都会秉持着热情、热心、热诚的态度与人相处的。凡是见到别人有困难的时候，都会毫不犹豫地伸出援手，虽然得到了某些人的感恩和回馈，但更多的只是得到了无限的失望。我们都听过这样一句话，一把米养个恩人，一斗米养个仇人。一把米虽然说资助虽少，但是救人于困难之中，对方一定会感激。有的时候送一斗米给别人，也会使人贪得无厌，
最后自己帮助了别人，还没有落到好的结果。所以帮助人不但要看对象，更要看帮助的方式。曾经有一个母亲的女儿，出嫁之前母亲就告诉女儿，到了婆家之后，你一定要记得干活做事，但是不要一直去做事。母亲担心女儿一直在那边干活，婆家会认为这个媳妇天生就是这么勤快，对她做的事情也不会记在心里，反而会有更高的要求。在现实生活中就是如此，有很多媳妇结了婚之后在家里一直勤快，婆婆从来不看在眼里，有一天做得不够好的时候，婆婆反而还挑刺。所以勤快也有原则，做好事也要讲究适度，否则对方一定不会记着自己的好，反而会有更多的要求。在生活中经常出现，当你第一次帮了别人之后，别人感激不尽，但第二次再帮他的时候，他感恩的心理不但会淡化，反而会养成一种依赖性，甚至对于你的付出当作理所当然。我们的心软和善良最终只是害了自己，所以随着阅历的增长，慢慢的我们学会了拒绝当一个老好人，懂得了善良要给对的人，帮忙也要分事情分人，而不是盲目的去帮。很多时候懂得感恩的人值得帮，性格和自己合适的人值得帮，对方足够真诚的也值得帮。除此之外，人应该学会冷漠一些，这并不是看着别人有困难见死不救，而是世界上不需要那么多救世主，就算你不帮他也自然会有解决的方法，没必要去做这种烂好人。中年之后，对人对事要适当的抱着冷漠的态度，不要因为别人看起来很可怜你就生出怜悯之心。你可怜了别人，但当你好心没好报的时候，谁又来可怜你呢？我们都不是什么道德圣人，只是一个再平凡不过的老百姓，不必过多的去做一些吃力不讨好的事情。三，心态决定你的生活。心态是什么？心态是对待事情的态度，心态是面对万事的反应，心态是一种承受能力，也是一份素质修养。汪国真说，悲观的人先被自己打败，然后再被生活打败，乐观的人先战胜自己，然后再战胜生活。所以不是生活对你太苛刻，而是你的心态决定了生活。人生难免会有很多的不如意，小到夫妻矛盾，大到经济危机，其实人每时每刻都可能在承受着来自生活不同的苦难和压力，但这是人生常态，并不是你运气不好。怎么看待和处理这些不如意的事情，就意味着你会过上怎么样的人生。其实生活过得是好是坏，和物质没有多大关系，跟心态有着很大的关系。但凡生活愉快的人，心态往往都很不错。人到中年，四十而不惑，五十知天命，基本上人生已经过半。如果不想你的人生充满悲喜，那么好与不好都不要再去回忆。既然不可避免的来到了这个世界，那么就不要瞻前顾后的活，学着让你的心如明镜，物来则应，物去不留，如白云苍狗鱼跃水面，空中无际，水面无痕，不再为消失的事物所烦恼，活在当下，坦坦荡荡面对生活，不悲不喜，来去从容。无论生活多么幸福或者多么不如意，都要抱着一颗平常心去对待，因为情绪的变化并不能让你改变现状，反而只会让你平添烦恼。人到中年，学会做个冷漠的人，不仅是对待别人，同时也要漠视一切发生在自己身上的事情，让他们无法影响到你平和的心境。但凡你过得痛苦，必然都是因为太过于重视那些不如意的事情了。只要没有期盼，自然不会有痛苦。当你冷漠地对待这世间所有的事物，自然就不会有太多心境上的起起伏伏，更不会因此而吃什么亏。我们没有人能预知自己未来的走向，而珍惜当下的每一天，不愧对于自己，学会让自己舒适才是真正的意义所在。所以有时候冷漠一些，做个冷漠的人也并不是什么坏事。今天的分享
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聆听，期待您的留言和分享。佛禅每天为你推送新文章，希望您每天都有新感悟。在这里，你永远不会孤单。